开始要发展成什么？成都会社区的可能的哈。那现在目前的你要让农地要变什么？要变成变更为什么？为建地，只有什么？现在目前的叫做都会。叫什么？叫都更了哈，都更哈，或者是嘛，土地什么重化，对不对？现在目前的嘛，就要创造第三个什么？第三个可能。好，你看到哈？你看这个，我就觉得这个是嘛，是有计划性的在进行哦，不是像刚刚说的嘛，只是嘛，只要赚一笔而已哦。好，我们上去了。你说我们到车上点名了哈。等一下，会上高速公路的。你要上高速公路哪一边会看到那个？各位伙伴哈，你等一下上高速公路的时候，要注意右边啊，我意见送给你去啊。完全没有防守措施的。